第27章惩戒之战一。第一次见到黑衣青年的时候，龙皓晨就感觉到了他的强大。哪怕之后包括韩宇在内又有三名五阶参赛骑士出现，也没有改变他心中的判断。这是一种对于危险的直觉。黑衣青年向龙皓晨说出他也不召唤坐骑的时候，那份由内而外散发出的强大自信绝非骄傲者所能拥有。深邃的双眸牢牢地盯视着龙皓晨，从他眼中龙皓晨看不出任何情绪。彼此相对，龙皓晨眼底的战意熊熊燃烧，虽然他只有14岁，因此身材和明显超过20岁的黑衣青年无法相比，但在气势上却丝毫不落下风。两人此时呈现出的气质有着天壤之别，龙皓晨就像是无比锋锐的利剑，锋芒毕露，不断升腾的战意令他宛如一座随时有可能喷发的火山一般。黑衣青年则是沉稳如玉，深邃的就像一个无底深渊一般吞噬着龙皓晨的战意。有些巧合的是，裁判依旧是那天那位负责裁定龙皓晨与韩宇一战的那位。他沉声喝道，比赛开始。我叫杨文昭，或许不久的将来你会成为我很不错的对手。黑衣青年脸上流露出一丝微笑，身上的气质陡然一变，刚刚还深邃沉稳，此时却飘忽的令龙皓晨有种无法捕捉的感觉。我叫龙皓晨，现在我也一样是你的对手。龙皓晨沉声说道，在你没有将我击倒之前，胜负尚未可知。你也完全可以召唤出你的坐骑，这是你的权利。杨文昭淡然摇头，开始吧。一边说着，他双手在身体两侧骤然一分，两道金芒就像是从他手中喷吐而出一般，化为两柄一模一样的金色大剑。毫无疑问，他身上也拥有着储物类的魔法器具。惩戒骑士。龙皓晨瞳孔略微收缩，眼底神光闪烁，同样是双手一分，光剑与火剑瞬间入手。是的，这是一场属于惩戒骑士的对决。在那浓烈的灵力骤然勃发之际，龙皓晨与杨文昭同时动了。龙皓晨就像一道箭矢般朝着杨文昭发起了冲锋，这还是他参加猎魔团选拔赛以来第一次主动出击。信念光环、守护恩赐、强击光环三个守护骑士增幅技能瞬间出现。以惩戒骑士之姿出战的龙皓晨却率先用出了守护骑士技能。之所以极少有人选择双修守护与惩戒，原因就在于两者相加的技能过多。施展任何技能都是需要灵力支持的，修为越强，技能越强，灵力消耗也就越大。守护与惩戒两者同时修炼，必定会导致在不断施展各种技能时灵力消耗过度，而且两者兼收并蓄，很可能两边的技能都无法修炼到位。但龙皓晨却是个例外，他的先天内灵力乃是史无前例的97点，这恐怖的先天内灵力就导致了他在使用技能时消耗要比其他骑士少得多。不仅如此，他在领悟一切光属性技能时也要比别人容易得多。五年来，龙皓晨先后师从龙星宇和夜华，在出众的天赋背后，他同样付出了巨大的努力。在整个皓月分店，绝对找不出一个比龙皓晨更加勤奋的骑士。成功者需要 99% 的努力加 1% 的天分，其中那 1% 的天分最为重要，但缺少了努力也一样无法成事。但龙皓晨却是二者兼具，光剑与火剑已经完全变成了白色，纯白之刃。按照比赛规则，双方在战斗开始之前彼此距离为30米，也就是说龙皓晨在发起这30米冲锋的过程中连续使用了四个技能。虽然这四个技能对灵力的消耗都不算很大，但加起来也有超过150了。当然这是对于一般骑士来说，关键是他施展技能的速度与衔接，惩戒骑士和守护骑士的技能交互使用竟是没有半分滞色。不仅是其余八名参赛者聚精会神地看着场中比赛，就连主席台上那些骑士圣殿的大人物们也是一瞬不瞬地盯视着场地之中。就在龙皓晨距离自己还有一丈左右的时候，杨文昭动了，他的左脚向前迈出了一大步，整个人也随着这一步瞬间向前滑去，左手大剑依旧在身侧，右手大剑则做出一个向斜上方撩起的动作。只是一出手，杨文昭就展现出了他强大的实力。他没有使用任何技能，但剑刃上却喷吐出足有两尺长的金色剑芒，就像是那大剑骤然增加了长度一般。因为动作是上挑的，所以那剑芒先从地面掠过，带起一道长长的沟壑。停顿。正在处于冲锋过程中的龙皓晨身体突然一顿，整个人就像是撞击在墙壁上一般，右脚重重踏地，就像失去平衡一般向侧面倒去，而他左手的火箭却狠狠在地面上抽击了一下，带动着他的身体在空中完成了一个横滚，正好避开了杨文昭那一撩。光剑顺势前刺，突刺技能带着一往无前的气势直奔杨文昭胸前点去。是的，面对灵力远胜自己的对手，龙皓晨没有选择硬拼，而是选择了技巧。好。杨文昭大喝一声，他也没想到龙皓晨居然能用出这样高难度的技巧向自己发动攻击。左手剑同样一撩，
同时左脚在自己右脚上踢了一下，竟然提前结束了滑步，整个人比龙浩辰更加突兀的瞬间停滞。叮，龙浩辰的光剑与杨文昭的左手大剑在空中碰撞，杨文昭却惊讶地发现龙浩辰这一剑上竟然没有多少力道，被他左手大剑一撩，龙浩辰整个人正好借势，身体以更快的速度旋转起来，双剑同时抡起朝着杨文昭斩来。杨文昭没有动，也没有试图做出任何闪躲的动作，双手大剑在空中进行了一个小幅度震荡的动作，叮叮当当一连串的碰撞声在空中爆响。就在短短一次呼吸的时间内，也不知道龙浩辰的攻击和杨文昭碰撞了多少次，龙浩辰的双剑就像是一个巨大的绞肉机一般，更为关键的是他竟是在碰撞中不断借势，借用杨文昭的防御力量来增加自身旋转的速度，从而让自己的攻击频率变得更快起来。渐渐的，只能看到一层金色光晕从旋转着的龙浩辰身上扩散开来，已经根本看不清他的身形了。杨文昭脸上也是流露出一丝金色，双剑之上震动的频率也只能跟随着龙浩辰的进攻而不断加力，但是龙浩辰的攻击却变得越发凌厉起来，就像是无穷无尽一般。就在这短暂的时间中，他已经不知道抵挡了多少剑。第27章惩戒之战二，上当了。这是杨文昭的第一反应，他立刻就明白龙浩辰一上来发动的这种攻击就已经全力以赴，根本没有任何试探性存在，而自己为了稳妥起见竟是被他占据了先手。主席台上圣骑士长喃喃地道，这是斗杀玄元剑，果然是他的传承。可惜他这斗杀玄元剑还远远没有练到家，没有足够的灵力，是无法将这自创惩戒必杀技发挥出来的。噗，杨文昭左手剑突然插入地面，右手手腕瞬间震荡，一层金色剑幕从右手大剑上爆发而出，硬生生抵挡住龙浩辰攻击的同时，一圈强烈金光从地面上爆发而出，狠狠地冲击在龙浩辰的斗杀玄元剑之上。正是升天阵。升天阵并不能震开龙浩辰，伴随着斗杀玄元剑的施展，龙浩辰本已提升到极致的战意持续爆发，状态已经达到了巅峰。急速旋转之下，双剑带着浓烈的灵力在身体周围形成一道恐怖漩涡。就算杨文昭拥有液态灵力，仅仅是一个升天阵还无法令龙浩辰停下来。但液态灵力毕竟是液态灵力，龙浩辰急速旋转的身形难免一滞。紧接着杨文超插入地面的左手大剑瞬间上挑，他身体周围的液态灵力以一种奇异的频率急速震荡，竟然爆发出一声宛如龙吟般的长啸。紧接着在观战者眼中，杨文昭竟是瞬间化为了一条金黄色的龙形冲天而起，与龙浩辰的斗杀玄元剑狠狠地撞击在一起。升龙击，惩戒骑士五阶技能中攻击力最强，在斗杀玄元剑带来的压力面前，杨文昭不得不用出强大技能来扭转局面。轰，金色巨龙化为一团金光横飞而出，正是杨文昭，他双脚落地接连后退三步才站稳身形。另一边，龙浩辰急速旋转的身形也骤然停顿下来，在空中翻转数周，落地时更是踉跄了七八步才勉强站稳。从两人气息的变化来看，明显还是龙浩辰的消耗要更大一些，他的斗杀玄元剑虽强，但对自身的消耗也是极大的。而且杨文昭的液态灵力毕竟强横，但是令杨文昭诧异的是，双脚才刚刚站稳，龙浩辰双剑就在身体两侧一摆，金色光雾瞬间升腾，蓄势好强的战斗意志。就连杨文昭都觉得体内一阵气血翻腾，他自然明白龙浩辰的情况绝不会比自己好，可就在这样的情况下，龙浩辰却依旧选择立刻施展技能。几日以来，龙浩辰一直凭借蓄势来提升自己修为，感悟液态灵力的奥妙，不断的深入令他对这个技能的理解比以前更加深刻，蓄势的速度也明显有所提升。突击，杨文昭的选择和那天韩宇一样，看到蓄势立刻毫不犹豫地发起了突击，他的动作比韩宇更加果决迅疾，双剑托于身体两侧，整个人带着一道浓烈金光直奔龙浩辰扑去。身体在前冲的过程中，那金光也变得越来越强，浓郁的液态灵力令他身体周围的金色都多了几分粘稠感。龙浩辰静静地站在那里一动不动，眼看着冲势如此之猛的杨文昭，他脸上却没有任何神色变化。突刺，杨文昭选择了一个简单技能，他的目的只是先要打断龙浩辰的蓄势。从之前的斗杀玄元剑他就看出龙浩辰必定有着不少秘技在身，斗杀玄元剑这样的技能杨文昭看着都眼红，这可不是圣殿联盟有记载的能力，必定是一位强大骑士的自创技能。当火箭竖起，神域格挡，龙浩辰在那突刺距离自己只有半尺的时候才展开行动，在左手剑挡住对手攻击的同时，右手光剑就已经斩了出去。所有观战者都清楚地看到，当龙浩辰右手光剑抡起的时候，一抹金光在短短一秒内骤然增强，最终化为一团夺目的金色光团，正是耀日斩。
蓄势绝不会毫无作用，哪怕蓄势时间很短，也会有一定灵力上的提升。龙浩辰这一击要日斩，竟然给人一种中正平和的感觉，那刺目的阳光也似乎柔和了许多，要日斩最核心位置的金色甚至已经有几分要凝固的趋势。碰硬碰硬，杨文昭左手剑撩起，一个简单的纯白之刃挡住了龙浩辰要日斩的攻击，但是他心中却是充满震撼的，因为从这一记要日斩中，他分明看出龙浩辰已经摸到了液态灵力的门槛。其实从战斗一开始，杨文昭就没有全力出手，他很想看看这看上去年纪比自己小得多却战胜了韩宇的少年究竟能达到怎样修为。尤其是龙浩辰由守护骑士转为惩戒骑士，更是引起了他极大的兴趣，他有绝对的把握能够战胜龙浩辰，所以他的攻击一直都不猛烈，全都是以试探为主。可越是试探，他心中的震撼也就越强，刚才这一剑他已经用出了全力，否则就算以他的修为，普通纯白之刃对上药日斩也占不了便宜。噗，龙浩辰后退一步，杨文昭纹丝不动，但是第二团浓烈的日光已经再次亮起，依旧是药日斩。身材略显纤弱的龙浩辰此时脸上竟然流露出几分豪迈之色，紧随光剑之后发动神域阁挡后的火箭，又是一记药日斩劈出。好快的衔接，要知道药日斩可是四阶技能中最为强横的一个了。轰，这一次杨文昭不敢大意，双手大剑同时架起，再次挡住了龙浩辰的攻击，只是这一次龙浩辰却没有后退，脚下踩着一种看似缓慢但却有着特殊节奏的步伐。龙浩辰光剑与火箭交相挥舞，在周围观战者们充满震惊的注视下，他竟然身形不断变换中接连向杨文昭劈出了18记要日斩，每一击都是那么的势大力沉。更为重要的是，每多一击，龙浩辰的气势就会提升几分，那充满必胜信念的强大气势竟然压迫的杨文昭有些发挥不出全力的感觉。但这杨文昭也确实强大，就那么站在原地，双手大剑翻飞，一步不退的接连挡住了龙浩辰这18记要日斩。痛快，龙浩辰大喝一声，大喝声中他的身体却是迅速暴退，因为杨文昭挡住他最后一击的时候用了神域阁挡，光之复仇的金色光芒已经传递到他双手大剑之上，朝着后退的龙浩辰就是一记交叉十字斩。后退中的龙浩辰突然停顿，双剑同样交叉神域阁挡，轰鸣声中龙浩辰站在地上的双脚向后平移三尺，才完全化解掉对手的攻势，右手光剑瞬间高举，浓烈的神圣气息伴随着白光升腾而出现。圣剑，第27章惩戒之战三。圣剑这个技能本身就是需要蓄势的，至少以龙浩辰目前的修为，要准备数秒才有用出这个技能的可能，而他这一次却正是借了神域阁挡抵挡住对手攻击后，以光之复仇直接转化为圣剑技能，单是这瞬间的转化就能看出他的传承是多么惊人了。这种技巧也同样不是骑士圣殿内有所记载的。好，杨文昭突然笑了，他没有利用龙浩辰暂时只能用一剑抵挡他的机会趁势进攻，反而是两臂平伸，同样的神圣气息也从他身上释放而出，不同的是他的一双阔剑全都闪耀起了夺目的圣光，很明显他是要以双圣剑对龙浩辰的单圣剑。哼，龙浩辰冷哼一声，根本不理会杨文昭，他缓缓抬头看向自己单臂高举的光剑上圣光闪耀，一抹异样的红色在他眼底闪过，以他的感知又怎会感受不到杨文昭没有用全力与他战斗呢？对于龙浩辰来说，这甚至比失败更令他无法接受。嗯，主席台上第一个看出不对的就是圣骑士长韩倩，他猛然站起，一脸吃惊的道，这小家伙还真的是什么都敢用，他居然连七阶圣殿骑士技能牺牲都会。心雨疯了吗？难道就不怕拔苗助长吗？从龙浩辰这几天的表现，他显然已经猜到了他的传承从何而来，牺牲守护惩戒骑士皆可学习的技能，七阶圣殿骑士秘籍。韩倩当然不知道龙浩辰的先天内灵力是97，龙星宇又怎会害儿子呢？他是经过深思熟虑之后才在传承之戒上铸下一道道封印的。杨文昭是真正的五阶骑士，在使用圣剑的时候自然要比龙浩辰容易得多，他距离最近，在主席台那边韩倩惊呼出声的同时，他也发现了此时的龙浩辰有些不对，他在干什么？杨文昭心中一惊，却不敢再等，他隐隐感觉到了危机的存在。突击，杨文昭瞬间爆发，速度比之前更是提升了三成，在感受到危险的时刻，他毫不犹豫的不再有所保留，直接用出了全力，绝对称得上是当机立断四个字。双剑合璧，圣药十字斩。在突击的过程中，杨文昭一双大剑同时挥出，以圣剑发出的十字斩就是圣药十字斩，这可以算是一个组合技能。龙浩辰曾经凭借圣剑破开五阶骑士韩宇的防御，
以双圣剑发出的圣耀十字斩威力如何可想而知。只见一道乳白色的十字光刃充斥着无与伦比的神圣气息直奔龙皓尘而去，所过之处空气中都传出淡淡的清香，这已经是摸到六阶边缘的技能威力了。也就在这个时候，充斥着悲伤、绝望、凌厉、浩瀚的金红色光芒从龙皓尘身上轰然而出。这金红色绝不是光与火的融合，此时的龙皓尘就像是一名面对无数强敌、身边友军丧尽、孤立无援的骑士，必死的信念燃烧起最纯粹的战意和一身血气。那金红色光芒中甚至充斥着疯狂的元素，火箭横荡，神域格挡。灵力地金红色光芒瞬间令神域格挡这个技能化为了整体，就像是在龙皓尘身上蒙上了一层金红色光罩一般。要知道，神域格挡更擅长抵挡于物理攻击，对能量攻击很难做到全面抵御，可此时的他却就是做到了。轰，金红色光芒更加炽热闪耀，龙皓尘挡住这一击圣耀十字斩竟是一步不退，只是口中喷出一股血雾。一步踏前，他就像一个巨大的金色光团一般直奔杨文昭冲去，右手中的光剑横空下劈，血色圣剑。杨文昭没想到自己的圣耀十字斩竟然就被这样化解了，与此同时他也认出了龙皓尘此时所使用的技能牺牲。他竟然能使用牺牲，竟然敢使用牺牲，难道不怕精血枯竭而亡吗？牺牲这个技能对于骑士来说乃是拼命的能力，牺牲自己保护战友，牺牲自己与敌皆亡。想要使用这个技能，首先要有必死之心，必须要领悟骑士十大守则中的牺牲方可学习。一旦使用，瞬间将自身精血与灵力融为一体，爆发出远超自己原本修为的实力。但持续时间却很短，一个不好就会精血枯竭而亡，至少也会元气大伤。在杨文昭看来，这不过是一场比试而已，龙皓尘竟然用出了牺牲这样的能力。为什么？为了骑士的荣耀。当龙皓尘感受到杨文昭未出全力的时候，他内心之中的倔强，对胜利的渴望以及被人轻视所产生的屈辱，令他用出了这自己以前从未领悟过的能力。坑，杨文昭也用出了神域格挡，挡住了那血色圣剑，但他的身体却接连后退五步。他能清楚地感受到，在那血色圣剑之中，分明蕴含着一种他所无法体会到的恐怖意志。论灵力强度，哪怕是在使用了牺牲之后，龙皓尘最多也就是和他持平而已，但是这股恐怖意志却令杨文昭自身修为有种被压制的感觉。就在这时，龙皓尘胸口处一团乳白色光芒亮起，紧接着他眼中红光一闪，同样的红芒瞬间出现在杨文昭身上。骑士通用技能锁定，六阶技能圣影灵炉。主席台上的韩倩倒吸一口凉气，他一眼就看出龙皓尘是在牺牲状态下凭借着圣影灵炉发动了锁定这个技能。与叙事相比，同样是辅助技能，但锁定却是一个极为实用的能力，任何骑士修炼到辉耀骑士境界都可以学习。一旦对手被锁定，那么骑士的所有攻击技能都会自行追逐锁定目标，哪怕是冲锋突击这种直线技能都会因为锁定而产生追踪效果。闪耀着金红色光芒的龙皓尘已经在用出锁定的同时腾身入空，双剑挥舞，身体盘旋着朝杨文昭攻去，圣剑版斗杀玄元剑，而且是在牺牲技能的作用下。以龙皓尘目前的修为，使用牺牲只能坚持十秒，因此他没有浪费任何时间，直接用出了自己最强的攻击。龙吟声几乎在同时响起，面对牺牲技能，杨文昭又怎敢大意，圣龙击再次用出。他看得出斗杀玄元剑在刚刚使用的时候是最虚弱的，而随着时间的推移，威力会不断增强。由神域格挡转圣龙击，杨文昭的技能转换速度也同样无与伦比。轰，同样的技能却是截然不同的结果。升龙级的龙吟声在与牺牲版斗杀玄元剑碰撞的瞬间就被硬生生地砸回了地面，而且在锁定状态下，斗杀玄元剑是在第一时间追着他落下来的。好强！杨文昭大吃一惊，面对修为不及自己或者和自己等同的对手，他还从未被逼迫到这种程度。第28章采儿之怒上，牺牲状态下的龙皓尘已经进入到了一种奇异的境界，视死如归。他自身潜能被极大程度的开发出来，其实他身上带着灵星赠送的药物，他完全可以凭借药物令自己的修为提升，可是对手为了公平连坐骑都没有召唤，龙皓尘又怎能让自己凭借药物和对手抗衡呢？在杨文昭带给他的巨大压力下，领悟牺牲瞬间迸发。在这一刻，五年来修炼的种种惩戒骑士技能也似乎完全融会贯通了一般。杨文昭心中暗叹一声，在他胸口处点点蓝光飘荡而出，每一点蓝光看上去都蕴含着晶莹的光泽，就像是一颗颗蓝色宝石飞出一般，与从天而降的龙皓尘碰撞在一起。灵炉，他有信心接下龙皓尘的攻击，但是
如果硬碰硬的接下，那么他也必定会受伤。而杨文昭的目标可不只是通过眼前这一轮，他要得到骑士第一，猎魔团选拔赛决赛第一。在这个时候又怎会允许自己受伤呢？轰轰轰轰轰轰，一连串的轰鸣声不断出现在龙皓晨盘旋着的身形之上，每一点蓝金色光芒飞出，与他的身体碰撞在一起都会产生强烈的爆炸，而每一次爆炸也会令龙皓晨身上的金红色光芒削减半分，旋转速度随之降低。当龙皓晨能够近身攻击到杨文昭时，他的斗杀玄元剑甚至已经无法保持了。轰，两人同时暴退，杨文昭连退三丈，张口喷出一道淡淡的金色雾气，胸前起伏，略微有些喘息。远处龙皓晨双剑撑地站在那里，眼中的红色渐渐褪去，所有灵力也随之消融，但是他依旧站着，腰背挺得笔直，注视着杨文昭，脸色如金纸，鲜血不断从他口鼻处溢出。逼我用出星海灵炉来抵挡你的攻击，佩服，如果你我同龄，我未必能稳胜于你。杨文昭向龙皓晨伸出大拇指，期待你拥有坐骑之后我们再行一战。比赛结束，一号胜，裁判略带急切的声音响起。紧接着从主席台方向，一道带有点点银星的白光从天而降，瞬间照耀在龙皓晨身上。圣域术守护骑士七阶治疗技能，点点银星在圣光普照下进入龙皓晨体内，稳定着他体内气血，治疗着他内腑的伤势。皓晨，裁判宣布比赛结束的同时，试炼场周围的护罩也随之散去。夜华第一时间冲入场中，一把抱住勉强站在那里的龙皓晨，一口鲜血喷出。尽管沐浴在圣域术之下，龙皓晨还是缓缓软倒在夜华怀中，陷入了昏迷。但是却没有人注意到，在他胸口位置隐约有一层淡淡的白光柔和地波动着。角落中韩宇站在那里，已经半晌没有过半分移动了。龙皓晨终究还是输了，输给了杨文昭。可是就算他输掉了这场比赛，也同样是虽败犹荣啊。灵炉，他们两个竟然都有灵炉，仅仅是这一点就让韩宇心中如钟大锤，呼吸困难。龙皓晨使用的那是什么技能？牺牲他认识，可是那身如剑轮一般的技能却是他不清楚的。试问如果换了自己，再不借助坐骑能力的情况下，能否赢得了龙皓晨牺牲状态下施展的技能？韩宇不愿意去想答案，因为他已经很清楚答案是什么。输给他并不冤枉，更加关键的是他只有14岁。14岁啊，很多时候性格能够决定成败，换一个人或许会因为眼前的打击而消沉，但韩宇那越挫越勇的天性却反而令他在这个时候产生了几分明悟。他突然明白了一些爷爷的苦心。是啊，一个年仅14岁修为就已经能够与五阶骑士抗衡的少年，他未来的成就极限将在哪里？自己比他大了近乎8岁，年龄已经是不可逾越的鸿沟，想要追赶他何等困难。同样的，拥有这样巨大的潜能，他未来的提升和经历可想而知，跟在他身边不但能让自己成为猎魔团的一份子，同时也能陪伴他经历许多东西，或许这真的是自己最好的选择呢。眼神中原本的不甘和痛苦渐渐消失，取而代之的是坚定。他已认准目标，就绝不会再让自己偏离轨道。有龙皓晨这个超级天才的存在，本身就是对他无时无刻的鞭策。彩儿静静地站在街道上，他一大早就来到了这里，感受着照耀在身上越来越暖的阳光，他的眼眉之间尽是柔和。每当他想起昨天和龙皓晨的交谈时，就忍不住会有心跳加速的感觉。他是一名刺客，本来这样的情绪是最不应该出现在他身上的，可是他却不可抑制地去想他的一切。他的手修长有力，掌心宽厚，每一次他握着他时，手掌都是怒啊暖的，将他的手掌包容其中。他很喜欢那种被保护着的感觉。从小到大，他第一次有了这样的经历，他也永远忘不了两人初次见面时，只有9岁大小的龙皓晨用他那纤瘦身体遮挡在自己身上时的样子。那时的他是那么的弱小，但是一个人的勇气与善良永远都与强弱无关。哪怕是换成一位成年人，那个时候肯如此保护他吗？将那枚对他无比重要的勿忘我戒指送出时，小彩是冲动的，但他相信自己的直觉。其实那时候他并未想过有一天自己会和龙皓晨再次相遇，可他却依旧义无反顾地送出了戒指，勿忘我。他也不知这是对自己所说，还是想让他体会到的意思。从小到大，他始终生活在冰冷世界，温暖对他来说是一种情绪，而这种情绪他也只有从龙皓晨身上感受过。每天被他牵着手走上这一段并不长的路，却是彩儿有生以来最幸福的经历。他心中的期待甚至比他更加强烈。与这份幸福相比，似乎猎魔团选拔赛都不算什么了。想到选拔赛，彩儿隐藏在面纱下的娇颜不禁流露出一丝笑容。他说过的，要一直那样牵着我，保护我。决赛上，我会帮他做到这一点。
失去视觉的盲人无疑是痛苦的，但是盲人的内心世界却要比正常人丰富得多，他们的想象力更是正常人远远无法比拟的。彩儿就这么静静地回忆着他与他之间的点点滴滴，沉浸在这份幸福之中，等待着，等待他的到来将他唤醒，然后再让他牵着自己的手走上那一段沐浴在温暖与温馨的路。时间渐渐流逝，他就像雕塑般静静地等在那里，朝阳的温暖渐渐变成了正午的温热，他丝毫没有焦躁，只是静静地等待着。他没有来，他依旧没有来，直到温暖不在，一阵略带沁凉的风吹拂在他的面庞上，彩儿才机灵灵地打个寒战。多久了？这应该是傍晚才会有的清风，来到圣城已经有一段时间，在这方面的判断绝不会错。他没来，他为什么没有来？难道是他后悔了吗？一层令人心疼的水雾渐渐在彩儿眼眸中弥漫。他会来的，他一定会来的。彩儿握着青竹杖的手渐渐收紧，能够清楚地看到骨节处渐渐变白，夕阳的余晖渐渐消散，夜色悄无声息地弥漫在圣城的大街小巷，温度更加清凉了，却比不上彩儿心中的寒意。他那娇小的身躯看上去是那么的孤单寂寥，仿佛整个人已经被阴影所包覆。为什么？为什么你不来？一滴泪水顺着彩儿的面庞悄然滑落。他不会来了，夜色已经深了。缓缓转过身，彩儿有些蹒跚地向自己所住的酒店方向走去。突然间，他的脚步停顿下来，眼眸略微睁大。他今天是会去参加比赛的。难道是因为他在比赛中出了意外？一想到这里，彩儿心中的所有含义都化为了焦虑。不知道为什么，他宁可是他反悔了昨日的承诺，也不愿意他出现任何意外。一定是出事了。下一刻，彩儿就肯定了自己的判断。回想着自己和龙浩辰以前发生的种种，他心中突然出现一丝羞愧。关心则乱，自己太钻牛角尖了。以他的性格，先不说他会不会反悔，就算是他真的反悔了，会对自己避而不见吗？不，绝不会的。青竹杖在地面连点，脚下的蹒跚消失了，很快他就消失在茫茫夜色之中。半个时辰后，彩儿静静地坐在房间的椅子上，手中依旧握着那根青竹杖，但他身上散发出的寒意却令整个房间的室温比外界至少差了10度。在他身前3米外，一个全身笼罩在黑衣中的人低声道，就是这样了。龙浩辰得到了骑士圣殿强者圣域术的治疗，生命应该无碍，但很可能伤及元气，后面的决赛能否参加还是一个未知数。你下去吧。彩儿冰冷的声音仿佛要令空气凝固。是，属下告退。黑衣人快步退出房间，退出后他才感觉到自己的血液似乎都要因为彩儿身上释放出的森然杀气要凝结一般。第28章彩儿之怒下，重伤昏迷。他竟然重伤昏迷了。房间中的温度再次陡降，彩儿手中的青竹杖居然一点一点地没入坚硬的实质地面。阳文招，一团漆黑的光晕在彩儿胸口处略微闪烁了一下。下一刻，坐在椅子上的他已经开始缓缓消失，准确地说是他留在椅子上的残影渐渐散去。杨文昭刚刚吃过晚饭，战胜了龙浩辰，他已经顺利进入初赛前5名，距离目标又近了一步。但是今日这一战却令他心中产生出了紧迫感，这已经是很多年没有出现过的情况了。他究竟是多大年纪？比赛后杨文昭特意去打听了一番，却没有得到任何答案。要知道，虽然他的老师因为种种原因没有跟他同来，但他在骑士圣殿的地位已然不低，他至少比我小4-5岁吧。杨文昭喃喃地自言自语着，不知道是他的天赋更强，还是要比我更加努力，恐怕不出数月他就能够突破到5阶了，而我也只不过是5阶3级而已。要是他一直都以这个速度提升下去，恐怕将是我未来最大的竞争对手。说到这里，杨文昭脸上流露出一丝淡淡的微笑，这样也好，有一个如此对手鞭策着我，对我未来的提升更有促进作用。总算都是我们骑士圣殿的人，希望他的坐骑不要让我失望才好。今日与龙浩辰一战，对他产生了相当程度的震撼，尤其是龙浩辰最后所使用的牺牲技能，虽然不知道后果会如何，但是使用这个技能后的龙浩辰竟是令他有种难以抵挡的感觉。要不是借助灵炉之力，就算能够支撑到他牺牲技能的时间，自己也一定会受伤。圣影灵炉吗？和我的星海灵炉相比，终究还有不小的差距。星海灵炉，骑士所能融合灵炉中排名第18，远超圣影灵炉排名，可进行3次进化。杨文昭目前已经完成了他的第1次进化，这是他最大的凭借。差距。突兀间，两个冰冷的字眼骤然在杨文昭房间响起。令他大惊失色的是，这声音竟是从4面8方传来，让他根本判断不出声音的来源，而且以他不弱的感知，居然半点也没感受到有人来袭。窗户轻轻地震颤了一下，下一瞬间，一道纤细的身影已经在杨文昭面前悄然放大。杨文昭迅疾地后退一步，
手中金光一闪，两柄大剑已经在掌握之中，浓烈的金色光芒从他体内爆发而出，瞬间将屋子里照得纤毫毕现。临危不乱，第一时间做出最冷静的反应，但是他心中震惊却是未曾稍减。如果眼前这个人不是自行出生，自己根本无法察觉他的到来。他要是偷袭，杨文昭没有再想下去，而是完全集中精神面对眼前的危局。刺客，他沉声喝道，同时也在仔细打量面前的这个人。一身黑色长裙，同样的黑色面纱遮盖住面部，右手之中握着一柄青竹杖，纤弱的身体似乎一阵风就能吹倒似的。紫色长发静静地披散在身后，最让杨文昭吃惊的是，他那露在外面的双眸居然没有半点神采。你不该伤了他。采儿冰冷的声音每一个字吐出，都令杨文昭产生一次心悸。魔音灌脑。杨文昭瞬间收摄心神，身上散发出的金色光芒犹如实质一般，隐约凝结成一层甲胄覆盖全身，胸口处点点新蓝色的光晕释放。面对这未知却带给他生命威胁感的少女，他已是全力以赴。噗，采儿手中的青竹杖在原地一顿，瞬间没入地面半尺。完全凭借感觉，杨文昭右手大剑瞬间竖起，当啷一声，一层金光瞬间闪耀，神域隔挡，一道黑色身影瞬间侧滑，而原本站在那里的采儿才刚刚开始消失。影分身。杨文昭内心大骇，左手大剑毫不犹豫地插入地面，升天阵瞬间爆发。与此同时，数十点星蓝色光团从他胸口处喷射而出，这些星蓝色光团不需要他进行指挥，瞬间朝着一个方向收缩轰去。采儿出现在杨文昭身侧的位置，神域隔挡挡住了他第一击，杨文昭的反应又是极快的，星海灵炉爆发出强大威势的那些星蓝色光团瞬间就将他笼罩在内。但是还没等杨文昭松口气，他就看到了不可思议的一幕。采儿的左手始终紧贴身侧没有动，右手之中有着一柄暗金色的匕首，一道道残影瞬间闪耀。杨文昭能够看到的是，星海灵炉发动的海灵机居然在一个个破灭。采儿的速度快到杨文昭根本看不清，右手短笔每一次刺出都会有一个光团陨灭，残影闪烁，就像是风卷残云一般。下一刻，所有星蓝色已是荡然无存。杨文昭毕竟是能够击败龙皓晨的一代青年俊彦，又是惩戒骑士，此时他已经冷静下来。其实面对刺客是有先天优势的，因为骑士自身防御力很强，攻击也同样不弱，还有很多强大的技能可以对刺客产生一定的克制效果。刺客攻击虽强，但防御却是他们致命的弱点，只要被骑士命中那么一两次，他们很可能就会失去战斗力。双剑同时震颤，双手闪电刺，两柄大剑带着灵力地光属性能量瞬间爆发，幻化出无数金色剑影笼罩向采儿的身体。对付刺客的速度，范围型攻击显然是最有效的。采儿冷哼一声，娇躯以一种奇异的节奏轻微晃动着，看上去他似乎只是在很小范围内简单地摆动自己身形，可是那一道倒灿金色的剑影就那么从他身体周围掠过，根本无法命中分毫。在杨文昭眼中，此时的采儿就像是一道鬼影，他的剑竟然跟不上采儿的动作。这是刺客五阶秘技幽灵闪。杨文昭此时已经完全顾不上攻敌了，浓烈的金光骤然从他体内迸发，龙吟声响起，升龙击。只不过这一次他的升龙击却不是向上，而是向前。升龙击不但攻击力强大，而且还是一个攻防一体技能，借助闪电刺的前冲，他顺势用出了升龙击，同时星海灵炉再次闪耀，又是数十团星蓝色光芒涌出，不求攻敌先求自保，围绕着他的身体急速旋转。杨文昭要做的是借助升龙击之威冲出房间，在这狭小的范围内，他的能力根本无法完全发挥出来，只要冲到外面，他至少能够召唤出自己的坐骑伙伴，那时就不会像现在这样被动了。采儿闪耀着的身形突然一凝，居然不再闪躲了，就那么站在升龙机正面，娇躯以一个慵懒的姿势略微伸展，刹那间一道漆黑的光影悄然透出，那光影没有任何形象，看上去就像是采儿释放出的一个影子。轰，金光溃散，杨文昭腾空的身形被硬生生地压制了下来，他那曾让龙皓晨吃亏的升龙机在那黑色光影的轰击下竟然硬是被拦截了下来。杨文昭踉跄后退，他还从未像眼前这样被压制得如此厉害，在他那一双大剑上残留着数十道痕迹。霸王刺，又是一个刺客五阶技能，更为重要的是，采儿身上散发出的那种近乎死寂的阴寒气息令他随时都感觉到利刃集体一般，那种心惊胆战的感觉绝不好受。不过杨文昭在这个时候根本没有思考的时间，幸好有星海灵炉护体，才临时挡住采儿的追击。可他那攻击力极为强横的海灵机在采儿匕首之下竟然连攻击力都爆发不出来，就已寂灭。突然杨文昭醒悟了，这是刺客的一种特殊技能，好像是叫做鬼刺，专门针对魔法的，却被对方用来针对了自己的灵炉。
这个女刺客明显年纪不大，可她带给自己的危机竟是如此强烈。如果自己会锁定技能就好了，那样的话至少能对付她的幽灵闪。心中一边这样想着，杨文昭手上可没闲着，冲锋、突刺、耀日斩三个技能一气呵成，一层蓝莹莹的光芒也从胸口出星海灵炉中扩散而出，化为一层蓝金色的青铠覆盖全身。这就是他星海灵炉完成第一次进化后的进阶能力星灵铠。杨文昭明白，在这狭小的空间内再这样下去，自己只会越来越被动，宁可被对手命中几下也要先冲出去再说。这个刺客虽然强大，但只要自己能够召唤出坐骑也一样有一拼之力。彩儿虽然看不见，但他的攻击却比能够看到的刺客更加强横，绝对的霸道。他其实有很多种方法可以从其他方位进攻取得更好的成效，但他却记得那告诉自己杨文昭与龙浩辰战斗过程的属下说过，杨文昭全都是通过正面战斗赢了龙浩辰的。正面，那就正面。当黑芒暴起，正面硬汉耀日斩，他的做法已经完全不像是一名刺客，而更像是战士了。杨文昭只觉得一股令他窒息的锋锐之气瞬间从自己耀日斩中涌入，那夺目宛如太阳般的光芒竟是从中央溃散。从灵力总量来说，杨文昭能感觉到对手并不比自己强什么，可是他却将灵力压缩到了一个极其恐怖的程度，与杀气完全融为一体。砰，杨文昭的身体狠狠地撞击在墙壁上，令整个酒店都为之震荡了一下。下一刻，千百道白色光影突然在他眼前放大。抵挡，他根本无法完全抵挡，只是一瞬间杨文昭脑海中已是一片空白。如果龙浩辰在这里，他一定会认出那些从彩儿胸口处喷射而出的白光正是千级灵炉的威能。噗噗噗噗噗噗，一连串戾气入肉的声音响起，无数蓝光在空中飞溅，冰冷的声音在杨文昭耳中回荡，你以灵炉伤他，我就以灵炉破你的灵炉。噗，所有光影瞬间停滞，彩儿就站在杨文昭近在咫尺的位置，手中匕首锋刃完全没入杨文昭右胸之中。面面相对，杨文昭只觉得自己体内的灵力已经被完全抽空了一般，而自始至终彩儿用的都只有他的右手。